游戏我们已经做了，其实我一辈子都在干这个学前教育啊，对游戏的这块探索也有几十年了啊。这游戏，我觉得游戏就完全是幼儿自发、自主、自由的活动啊。游戏应该是充分的尊重儿童意愿的活动，就是儿童有权利决定跟谁玩、玩什么啊、怎么玩啊、玩多长时间等等，这些都是儿童游戏的权利。所以，游戏是儿童自主探索的这个决定游戏发展取向的这样一种活动，而不是我们成人去为孩子设计啊、去引导孩子啊、去介入指导孩子怎么玩的这样的活动。